刚刚在《天下》杂志看到的一篇文章，请全国之力拼消费，失败收场。这是《天下》杂志是非常公正性的一个杂志，它的公信力是全台湾杂志里面最不会乱讲话的。这是本期的杂志，他这里讲说消费券点火失败，失败的原因里面讲出来就是说，所有的东西投入857亿，可是第一季的营业税年成长率持续下滑40.4%。对，前2月直接受惠消费的零售与餐饮业更合计负成长4.2%，真的刺激效果仅食品杂货成长1成，显示多数为替代原有消费，额外支出如家电、电器、机车、服饰都是负成长。对，所以这种情况之下，房地产要涨，这是有问题的。那这个数据呢，政府里面没有提到，这是《天下》杂志公告出来。对，如果《天下》杂志既然可以讲出数据，那我们新闻上或是怎么某些政党上要怎么去掩饰，或是怎么讲好话，那大家要听清楚。就像刚刚讲，我不要被骗，因为数据会讲话，数据是只有2个成长，一个是食品杂货成长，对，其他一律下降。对，所以这种情况之下，股票它是会有暴涨暴跌的，对，但房地产是不会动，只有往下走。对，好吧，就是我们要今天各位大概先介绍到这里。哇，今天非常感谢这个希尔伯大哥跟我们分享这么多有关房地产的一些资讯哦。那其实我刚刚有跟他问说，他给我们介绍这么多这个国外的这么漂亮的房子，那我们在台湾办不到啊，因为都是建商盖的。其实他说不然哦，他建议说哦，这个有赚钱哦，这个有时间的这个朋友，其实可以在乡下，是不是在郊区啊，乡下。哦，可以买个农地，或者是买个地，好，然后可以自己来盖房子，可以让自己的生活过得更有品味，好，更有这个生活的品质，好，那不要把这个所有的资金都往都市的这个建筑去挤，好，那他也跟我们说这个房地产的这些趋势，好，那所以其实。有兴趣从事房地产投资，或者是要自住的人，可以参考一下我们刚刚的这些内容。好，那我想大家可能对于房地产都还是有相当多问题，还是有很多人喜欢讨论房地产的这些资讯。那希尔伯大哥其实他也都经常在我们网上活动啦。我不知道他可能有时候没有贴文章，但是还是经常都会出现在我们网上，关心我们网友的一些，包括股市啊、房地产的这些资讯，他都会有看到。所以其实我觉得网络上的朋友如果有对房地产有任何问题的话，谢伯大哥真的很热心，你可以在他的这个文章里面去回复去问他，或者是其实可以写悄悄话啊，这个都可以哈。谢伯大哥都会相当的热情的来给您做回应。好，那我想最后再请希尔伯大哥来跟我们说几句话哈。好，我像这个今天很荣幸能够到聚财网上跟各位网友见面哦，那我也很热心，很愿意把这个我自己个人对房地产的观点跟看法，分享给各位。那有些网友会提出一些问题来，你私下可以传给我，我会给你替你回答。那我前几天都有几个网友都写得很详细他的背景资料，那我就比较容易判断他的购买力跟他的负担能力，这样我才能够做比较正确的回答。那如果说只要说这房子这样特别买，有时候我不了解你的背景，所以很难去帮你决定说值不值得买。所以要写清楚。不过有些人一直在问说房子为什么没有跌？其实因为低利率政策的时候呢，这个政策之下，房地产要大跌是不容易的。所以你只要选好地点，你可能会要该买的就下去买了。要一直等到它暴跌，这种几率的产生，那是会的，但是不知道什么时候，连我都不知道。是，所以有时候我们做股票，我记得曾经有网友讨论过说，做股票人的职业是什么？讨论最后好像答案是猎人嘛，就是我们是等待猎物出现，去狩猎。对。那我们如果不能每天去追着山猪在跑啊，就会累死啊。对。所以房地产其实也是这样子的，但是因为房地产是它不是一种商品，它是一种必需品、民生品。你的生命周期中，你不能老是窝在一个那种很窝囊的地方，熬到那个40、50岁。所以你该花的时候的钱就去花。因为我们生命之中所花最大一笔钱就是在房地产。对，你买车、买房、买什么那个豪华的什么包包、什么名牌、什么度假，你总花费
绝对不会大于房地产。所以你的总花费里面最高的就是在房地产里面。所以你选择一个适当的时候，你说那我这样买以后它跌怎么办？那你就量力而为，就是说我可以把资金分配多少，我可以承受得住，去买一个承受得住的房地产。是住到某种程度以后呢，它会跌价，但是它损失，你买的体积比较小的，它就跌得少嘛；你买体积大的，它就跌得大嘛。对，就看你的承受力。对，你就可以说，我承受力可以接受，当我的收入又可以支撑，那就这样子。万一它跌下来的时候也没办法啊，但是将来会不会再涨上去？会啊，那时候你会累积更多的财富的时候，等它跌下来的时候，你就趁机会换屋。对，那你今天买，假设是800万的，5年以后它还是800万或者700万，但是你5年没有缴房租啊。对。那你那时候700万，你去卖掉700万，然后再去买个1500万的房子，可是将来涨的时候呢，它还是1500万涨到2000万、3000万，答案是一样的。所以你不需要说我800万买了就5年后跌到700万，我受不了，不需要考虑这种问题。因为你假设今天买1500万，到5年以后它一样也是跌到1000万啊。对。那你何不现在800万买，跌到700万，然后700万又把它换成另外一个，又换成一个1500万的，它又跑到3000万上来的话，那答案是一样的。对，所以这个东西跟股票不一样，股票是不能这样做。是，那这个东西是值得这样做。对，因为有自住的需求。对，因为它是一个你生活必需品，就像你的柴米油盐一样。是。所以这种东西的投资价值是纯粹的是为了投资跟生命跟自己的需求。那至于说洋人的房子怎样，我们大家都去买农地这样盖，我也不赞成这样的。我只是觉得说，如果说大家在赚了有些钱够用了，对，小孩也长大了，对，那不一定每天要挤在那个大楼上关着门嘛。是。那到乡下去住，或是回老家，我记得台北市原来台北城旧的台北市还没有升直辖市以前，台北市那时候只有100万人口，现在有200多万人口，可见有100多万人口是陆续从南部一直上来。所以这些人将来退休以后，或是说他没有工作了以后呢，他可以回到老家去住。就你看过年的时候，台北都没有人了，所以证明这些人都是大部分是外地来的。对。所以这些人可以再回到老家去，把那老家好整理起来，然后呢，礼拜1到礼拜5在台北工作，礼拜6、礼拜天去度假啊。洋人很多在海边有小别墅啊，就是这样子用的啊。那我们的国民没有学会这些，对，所以消费力就会降低。对，如果大家都每个礼拜6、礼拜天都回家去度假，对，那礼拜6、礼拜1到礼拜5在这边带着，你说我要帮看孙子也可以啊，礼拜1到礼拜5看孙子，礼拜6、礼拜丢给你媳妇，你就跑去看回家度假，找老朋友、老邻居聊。对。那礼拜1到礼拜5儿子孙子他们都要在照顾的时候呢，你就帮他这样子，这样是不是可以把这个社会更健全，更让这个社会更有活力？因为其他台湾已经没有一种产业可以取代科技的衰退。我们科技业一直的制造业，把制造业、劳工业全部由中国代工掉以后呢，造成台湾大量外移制造。就我们全台湾最大的台湾首富，他的工厂又请了几十万个大陆人在那边生产东西，台湾人现在想求个做工装配作业员都没有工作，这是一个很大的社会问题啊。所以我们当年台商会过大陆不得已，可是当有一个人过去的时候，其他的人你不下去跟他一起拼，你的立足点一个台湾制造，一个大陆制造，就没办法混了。但是当大家生态都这样子往那边挤的时候，最后答案也是全部毁灭。今天就是大陆全部制造过剩而毁灭，所以台商开始关闭，开始回来。所以这些回来的台商呢，很多人都是有乡下到城市到大陆，所以这种人可以尽量移回原来的地方去居住，不要一味说我只要住在台北市，我一味住在什么板桥新庄这样子。这样的时候，这个社会会负担比较减轻，而且个人生活品质变好。那你也可以去做一个很好的规划，你的小孩子可以去回去南部看说，哎呀我阿公好厉害啊，在乡下住的这么样漂亮，对，这样很好，这是一个整个良性的社会在转动。对，不过我想说，如果没有这个没有办法去乡下弄一个，至少住在都会里面，也可以把家里弄得温馨一点。对，这个装饰啊、瓷砖什么都可以用心去挑选，让大家可以过得像是一个很温馨的家的一个感觉。对，那好，我想说我们今天的节目好就到这边，那欢迎下周再继续收看我们的聚财线上。好，谢谢希尔伯大哥，谢谢各位。